羁绊，这是打谁啊？这是羁绊吗？剧场版我有看过这个好像血域不是打这一只，血域打的比较大只哦，这是空之国是不是？空之国就是跟佐助嘛，那应该是羁绊。图中的这个是血姬人法吗？是血姬吗？这个是火之意志继承者吧？是吗？是这个吗？火之意志，火之意志继承者应该是这个是卡卡西被那个吧？好了啦，阿庆可以看攻略了。84分，还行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吧，还可以吧，有一些错。84很烂吗？很高了啦，到底想怎样？他不知道哪里错啊，要怎么知道哪里错？火影不是就这。好啦，随便你们啦，我很认真在写。这是什么？海绵宝宝民音测验，这怎么测？我看一下，共50题。好，继续。我看看，这个也太难了吧？这个能做吗？这个能做吗？根据海绵宝宝的说法，章鱼哥把野海熊防护圈画成，我记得是椭圆形。椭圆形。请问此时海绵宝宝做什么？让他转头看。讲脏话，海豚音是讲脏话。请问派大星座的箱子里面有什么？有什么？水母吗？3巧克力，真的假的？哦，你们怎么都知道？海边应该是垃圾或是无能吧？怎么可能是杂种？这乱教小孩，应该是垃圾吧？应该是吧？请问这条鱼走进下场为何？我怎么知道啊？这个太难了吧？这谁知道啊？看这个鱼是个路人呢。没人在店里被无视，应该是被丢出去。佛瑞，我记得他是佛瑞。怎么可能会有人说出这句没有意义的话呢？章鱼哥，他从来没吃过，应该是这个吧？啊，他没有吃过蟹堡，他章鱼哥好像这一集好像是在那个，快告诉老实说，熊熊，哈哈。根据派大星的说法，箱子里装的是什么？砖块吧，我记得是砖块，他砸他脚，没有，不是皮甲，是砖块吧？我记得是砖块，他砸他脚，是皮甲吗？